长白山脉，全长1300千米，它把最西南端延伸进辽宁省东部，乡村镶嵌山中，与山融为一体。他们的故事便是辽东的故事。比起中国的名山名村，辽东的山和村似乎显得名不见经传，原因何在呢？辽东的美不是某一点的巧夺天工，不是某个瞬间的绚烂多彩，而是以润物细无声的方式呈现在乡村旁，放置于四季间。春，与家人一起在鸭绿江畔赏花踏青，返璞归真。夏，既要在浑江上纳凉避暑，又要去感受漂流的刺激与激情。秋，层林尽染，如梦如初，欣赏大自然绘制的绝美画卷。冬，瑞雪纷飞，银装素裹，体验温泉冰雪，放飞自我。辽东还有一种隐藏的美，走进山体，在岩溶洞穴、地下暗河中感受大自然的神奇魔力。仔细端详，细细品味人工与天工的完美结合。千百年间，匠从八方来，气成天下走。山川的背后是永载史册的乡村故事。在抚顺赫土阿拉村，一场努尔哈赤登基盛典将人们带回400多年前。在抗日战争时期，在星罗棋布的庭院茅舍内，走出一批忠勇抗敌的英雄儿女，他们用鲜血和生命换回了今天的幸福生活。如今辽东以山为名，建设辽东绿色生态旅游区，全力打造山地休闲度假旅居新高地。来，一起与乡村共度不负芳华。